刮完了，明天又有风了，每天8级。水白虾啊，这个水白虾，这个是含水养殖的，养殖场买回来要35块钱1斤。潮水都还没有涨上来，潮水，哈哈，船还在泥地里。我3轮车骑到外面，载人走进来，潮水已经卖到这里了，快不快？这里已经全部卖上了。今天30号了，30号，农历的18了啊，再10多天要过年嘞，快了，1年又到头嘞。流水急了，鱼不好钓啊，现在挤过去了。哦，来了，来了啊！第一条。又来一条，第2条，又一条，黄鳃又一条。来了，哎呀，一条大货，大虎头啊！这一块位置放的太高了，应该放低一点。鱼都在这边，上边没有，只起了一条黄鳃。它这个黄鳃位置很固定的，它咬钩的就是那一个区域，别的地方没有的。每次咬钩都是这么一块，过了这一块它就不会咬钩了。一条。啊，一条一条。啊，就一条啊，生意难做。也在放排钩了。它是专门放那个虎头鱼、丹麦这些东西。
来一点虎头啊，没有黄鳃啊。来了。 来了！来了啊，一条！哎，又一条，2条啊！ 可以啊，来点信心啊！亏本是不可能的，多赚一点，少赚一点哦。又一条，又一条，黄鳃啊！一条，又来一条，掉了，死掉了。流水级的话，它下面会拽的，拽的话，时间长了，这个子线都要断掉的。鱼只有活着的时候，它才会逆流而行，死了它随流漂了，好了。 下面要打拽的，所以的话，这个子线要绞断掉的。这个虎头鱼也是这个19贡啊，它的待的地方就是下面有石头的地方，它会待的。下面是泥土的话，没有这种鱼的。这种鱼的话，它生活环境下面一定要用石头。 好，这里起完了，有2筐，2筐起完回家了哦。多的不行啊，再来2条。 啊，来了，掉了，死掉了啊，又死掉了。死掉的鱼呢，都要打圈圈的，子线呢，时间长了都要断掉的。哦，又一条，哦，爽，又来一条，目标实现了啊，2条了已经啊。 哦，来了！哈哈，梦想要有的啊，万一实现了呢？有一条啊，1斤多的，这里黄鳃都挺大。哦，又一条，又一条，又来一条，这一筐最后一枚来一条，啊哈哈哈！ 可以了，10多条了啊！还有1筐啊！看这一筐有没有大货哦？头啊！哦，来了，一条啊！这个白鳞啊！ 啊，完成！挺好的啊，全是黄鳃。
15条，又是18斤6两。6斤1两骨头，好了，好了吧？有点香。好了，辛苦一天钓这么多，一条称好哦。哦，我们这个车牌全部是泡沫虾跟纸板虾，人都进不来。今天还可以哦，没有这么多筐搞在一起也有15条哦，不错嘞，18斤多，18斤多的话加上虎头鱼的话2000多块钱哦，挣个1000多块钱，蛮好嘞。每天有1000多块钱可以挣的话也挺好了啊。今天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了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拜拜。吃饭去了啊，我老婆在做饭了。